嘿，我帶着豬小弟走來了。豬小弟言簡意賅，就是男豬豬的小弟弟。西班牙弟弟粗壯奮亂，讓狗狗們愛不釋爪。西班牙的弟弟在整個豬界遠近聞名，國內豬豬俠感激涕零，免遭黃禍。這次的弟弟有15公斤，大概500隻豬豬，全體收勾起立向豬豬致敬。其實我也沒想到這輩子會給豬小弟編上麻花辮，編的比我自己的頭髮還要多。這裏原速給大家展示一下細節編麻花，正常是不需要協助的，可是擺滿了磚堆沒有地方放。豬小弟沒有骨頭，啃起來更安心，也有一定的人性。滑溜溜臭烘烘，反正布紋。看看成品吧，大概編了170斤。送入烘乾機，後天見路。